没得吃还跑来，还没得吃，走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昨天晚上因为回来的比较晚了，就昨晚就卸了一些，还有一些在船上没卸完。今天来把它卸掉，还有船头那几包沙就不得了了。船头那几包沙那样了，搞都搞不动，很重的。好了，现在先把这个砖卸掉先。这个天气好像下雪了，好像我们这边的那个高山上面都已经结冰了。哎呀！哎呀！重不重？不重，跟豆腐一样的。好，交给你了。好吧，你在那里看着啊。今天主要是下雨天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拉得上去。肯定拉得上去的，你的技术那么好。等一下，你得加把劲啊！啊？上坡啊！我上得去吧啊！主要是下了雨。8块，40块，40块30斤1块，1200斤，胎有没有问题啊？胎倒是没问题啊。不知道能不能上啊？不敢保证。我得走远一点的啊，有点吓人。这上坡一点压力都没有啊，还是挺给力的，而且今天下着雨，这路上很湿，装了货还是很好爬的，1200斤轻轻松松。
这4块好重了，120斤啊！哎，腰痛，打怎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，吓死我了！这没法挠啊，滑了呀，这个松了呀。哎呀，没扎到脚还算好啊。没咋牢啊，这个棍子。完了，这边也不行了，要松了，要提过去算了。水烂了呀，这么多。我来提吧。来提。那个掉了。嗯。来啊。放起啊！不，那里面不能放的，从这里放。就把这个鸡。那边是空的。啊？那边是空的，那是个化粪池。那，哎呦，还是挺吓人的啊。那边是空的来的，那是空化，就从这边，从这个孔这边都是不空的，从这个孔这边都是空的。掉下去了，那不就一身大粪呐？要把这个路要修一下，这样子挑不好走，还挖个斜路出来。这样子好一点吧。这一车已经卸完了，装下一车了。看你上得去不啦啊？空车，我不知道这里能不能爬得上哎。黑了，挑不完了，先把这个砖卸到这里，再把下面还有18块砖，还有3包那个沙子，要先装上来，先把它下到这里。空车爬不上去了。对呀。现在要把这个沙分成2半，这太重了，搞不起。你都抬得动，主要是我抬不动。这个沙3袋不知够了没有？不知道，不够的话再去买呀。好了，最后一车啊，3袋沙，还有18块砖，这一车也有个1000多斤。好了，这一车拉上去，卸到那里就行了。今天天要黑了，搬不赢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拜拜，下期见。